起为各位观众以及各位师长，还有各位家长献唱一首《有你真好》。如果没有你们的支持，823的音乐会不会如此顺利，如此的精彩。谢谢各位家长一路上的支持，陪我们走到现在这个阶段。谢谢8232位辛苦的老师，你们就像我们的第2个妈妈一样。请大家聆听这首《有你真好》，我们将会以最诚挚的歌声传递我们感谢的心意，并请大家期待我们9年级的毕业音乐会。会唱的一起唱，摇动你们的手，好吗？我希望你在这里，你总是愿意把你的手心借给我握紧。我总是爱着你，你是我的方向感。日川老师及各位家长和观众朋友，谢谢各位观众的莅临。如果没有你们的支持，感谢方毅老师。